因为国防部军事情报局去年有标出假钱的买贷，透过假情报诈领奖金1000万，有2个人被起诉。即马司令的检方继续追查，发现讲内底有一个姓苏的中校，伫英国就捌含另外2个军官，用同款的手法来犯案骗奖金，诈领1640万。检方即嘛依照贪污治罪条例、伪造文书罪、洗钱罪，甲这3个人搁起诉。连续伫国防部下面的军事情报局去年爆发贪污事件，姓苏的男中校甲姓苏女上校，透过不是中国情报人员摄取对话记录的假证据，诈领军情局的情报协助奖金1000万，2个人被起诉。司令地检署继续调查发现，姓苏的过去早就用同款的手法犯案，甲姓江女上校、姓齐的男中校。其中，姓苏甲姓江的为1805年开始，今年来诈领1000万；姓苏的也甲姓齐的同齐诈领140万。姓苏单独诈领190万，甲美金大约10万，不法所得有1640万。部分赃款，并透过不知情的他人账户洗钱。后续法院审理时，若有必要，将请求法院从重量刑，以正军纪。司令地检署表示，有部分诈领奖金也透过不知情形的第三人口座洗钱。检方以贪污治罪条例，公务员利用职务机会诈取财物、伪造文书、洗钱等罪嫌起诉3人。军情局即种重重证据，工作性质敏感，即马也是中校上校甲及军官长期利用假证据诈领奖金，也淡薄国军形象。同一个军情局，不同的单位又没有上下从属关系，竟然可以勾串用假名、假情资。历经多年诈领情报奖金超过1000万元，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结构性犯罪。根源上应该要从整个情报收集、情报判断到情报资料的产出，这个一连串的流程都需要检讨。刘伟批评捏造假证据，恐惊害国军误判敌情，造成民心士气落低，针对结果性犯案，爱纠责到底。国防部回应军情局主动将案出案，甲检调共同侦办，后手会强化侦查纪律甲情权科学。记者综合报道。